我妈今天来看我，要不今晚让她住咱们家吧？不就是要钱吗？要住啊，出去住。那我晚上不回来了。无所谓，刚好我晚上有应酬，也不回来了。哇，这地儿你经常来吧？我感觉挺贵的。不贵嘛，小七他经常带我来的。哦，妈，我来帮你吧。哎，哦，诺啊，啊，妈，给你从家带的咱自己家磨的玉米面，这小时候最爱吃的，还有这个花生，这城里不是贵吗？哦，还有咱家地里种的这个土豆和大白菜，你也留着吃啊。妈，这城里啥没有呀？还是没有咱们自己家种的好吧。哦，对了，妈给你带了1000块钱，你留着自己花。妈，我真不缺钱，你自己留着吧。哎呀，拿着吧，不用自己花。你有啥钱？你看看你这条裙子，还是你结婚前和妈一起去买的呢。看看你这日子过的，你就别瞒着我了。今年过年，小七都没有和你一起回咱们家，你这日子过成啥样，妈啥都知道。车子房子都是人家的，你结婚妈也没给你什么陪嫁，本想给你找个条件好，没想到你这个日子现在过成这个样。妈，我不怨你。妈，对不起，你要是生在别人家，你会比现在过得更好。妈，